晚唐末年，天下将乱，妖魔鬼怪出没人间，皇帝沉迷求仙，国师太阴真君屡试未果，皇帝震怒，国师逼迫百姓捕蛇修炼道法，以重得皇帝宠幸。国师大肆捕杀蛇类，引起了蛇族首领美杜莎的愤怒，于是他派小白前去刺杀国师。然而技不如人的小白刺杀失败，被国师的徒弟小紫打落水中。醒来以后，小白失去了记忆，老婆婆告诉他这里是捕蛇村，阿轩救了他。捕蛇回来的阿轩知道小白失忆后，带着小白去他发现小白的地方，看看能不能发现一些线索。他们走在路上，阿轩的狗子大黄不小心掉下山崖，着急的小白使出法力救下了大黄，他这才发现自己居然会法术。他们来到捡到小白的地方后，小白望着瀑布，脑中闪过一些记忆碎片。阿轩没注意失神的小白，他拍了拍小白，却被小白本能地攻击了一下。小白的法术打在了阿轩拿着的伞上面，伞在法术的作用下飞了起来，他兴奋地拉上小白一起，他们在空中浪漫飞行。飞到树林后，阿轩遭到一条小黄蛇的攻击，小白一巴掌将蛇打了回去，伞在此时却不受控制地跑了出去，阿轩差点因此掉下山崖，幸好抓着了一根插在崖壁上的碧绿发簪。小白刚碰到发簪，就被发簪一下子弄晕了过去，坠入了山崖。阿轩跟着下来，发现官兵正在讨论晕过去的小白，知道了小白是国师正在追杀的刺客。他解决完官兵后，带着小白重新回到了捕蛇村。小白醒来后，觉得发簪和自己肯定有关系，两人在发簪上面发现了宝清二字，阿轩由此想到了宝清房。此时国师的爪牙小紫来到捕蛇村追捕小白，阿轩决定带着小白去宝清房打听打听发簪的来由。画面一转，被小白打飞的小黄蛇回到蛇洞告状，众蛇都认为小白背叛了蛇族。与小白感情深厚的小青站出来为小白说话，向美杜莎请求带回小白，他主动吃下毒药，三日内带回小白和发簪，不然就会毒发身亡。这边阿轩和小白坐上了船去往宝清房，阿轩歌性大发，唱起了歌，小白也跟着唱起来，两人相处融洽和谐。小白却突然想起自己来路不明的身份，不知是人是妖。阿轩安慰他，无论是人是妖他都喜欢，就像大黄，无论大黄是什么他都喜欢，而且大黄就算是妖，大黄也会喜欢他。小白一脸不信，施法让大黄说出人话。谁喜欢你了？我不就混口饭吃吗？秒被打脸。船继续行驶，途中遇到前来寻找小白的蛇族，这条蛇认为小白背叛了蛇族，发起了攻击。危难之际，小白化身白蛇救下阿轩，自己却中了蛇毒。阿轩带着小白来到一座佛塔里，他发现小白全身结起了冰，使用自己的体温为小白取暖。小白醒来后非常惆怅，原来自己真的是妖。阿轩插科打诨地安慰他，心情平复后两人继续上路。走在树林时，一只小蝙蝠附在了阿轩身上，阿轩惊觉不对，但又没发现什么。这时他们的关系发生了微妙的变化，小白作为一只妖，行为处事比一般女子多了一些豪爽，他直接牵起阿轩的手继续赶路。被忽视的大黄很像屏幕前的我们，一路颠簸，一人一蛇一狗终于赶到了宝清房。宝清房老板是只可爱的萝莉小狐狸，他告诉小白，发簪的主人不是他，发簪的功能是可以吸取他人的法力为自己所用，小白驱使他的副作用就是失去记忆。阿轩问小狐狸能不能找到发簪的原主人，小狐狸给了他们一片蛇鳞，小白感觉到这片蛇鳞的主人和他是同族。从宝清房出来后，他们遇到了来找小白的小青，看到小青，小白想起了一些回忆，几人又回到了佛塔内。小青告诉小白有关行刺国师的事儿，阿轩也了解到了国师的阴险毒辣。说着说着，小青把对人类的怨恨发泄到了阿轩身上，他一个大招把小白和阿轩送到了佛塔的地下层。
小白和阿轩误入了一个镇妖阵法里面，身为妖的小白一个不小心被阵法抓住，降妖的火焰无情地炙烤着他，好在阵法对人不起作用，阿轩顺利地救下了小白，还运用八卦的知识抱起小白逃了出去。他们来到束缚着一具巨大妖骸的大厅，碑塔上面写着诛妖除魔灭形灭神的字眼，让小白想起了全部记忆，记忆中同族被残忍杀害的场面让小白不禁问道，妖生来就要被赶尽杀绝吗？阿轩听此话挥动木棍对着贝塔一顿揍，他对小白说无论怎样有他在。小白听到此话大为感动，激动地抱住了阿轩，互相倾心的两人情不自禁提前洞房花烛。然而出去后，小白便以人妖不能相恋为由甩了阿轩。阿轩不甘心地让小白在佛塔这儿等着他，他会回来的。阿轩去宝心房找小狐狸帮忙，小狐狸承诺可以把阿轩变成妖怪，代价就是用许仙的精气来换。阿轩答应了，不一会儿他成了一个身后多了一条狗尾巴的低微小妖。画面来到小白这边，国师的徒弟小紫追了上来，几人打了起来。打斗中小紫的面纱掉落，露出了丑陋的面容，恼羞成怒的小紫放出大招将小白和小青困了起来，他准备抢走小白头上的发簪，不料却被小白用发簪洗干了功力。阿轩拖着新得来的尾巴回到变成一片废墟的佛塔，不见小白的踪迹，他四处寻找，看到了因妖力大涨变成了一条巨蟒的小白。阿轩看着暴走的小白疑惑不已，心智不清的小白此时似乎也认出了阿轩，他们对视一眼后，小白迟疑了一下便转身离开了。小青一脸幸灾乐祸地告诉他，小白要去捕蛇村找国师算账，蛇村马上就会遭受灭顶之灾。听到小青的话，阿轩马不停蹄地赶回蛇村，蛇洞这边也得到国师将要来蛇村的消息，他们以为国师知道了蛇洞是来围剿他们的，决定和国师决一死战。阿轩回到村子后，无论他怎么焦急和村民们说危险即将来临，大家都不相信他。话还没说完，国师的军队已经进了村，阿轩被国师的黄符束缚住，村民们看到阿轩身后尾巴十分惊恐。在这时传来一声巨响，小白也赶来了，阿轩表示他能拦住小白。国师思考片刻便放下了阿轩，阿轩找到小白对他一番深情告白，天地那么大，能容下多少山川湖海，就算天地容不下你，我们就去天地的尽头，四海八荒总有容身之处。不得不说，阿轩真是一个说情话的高手，他几句话就安抚好了暴走的小白。突然国师出手偷袭，将安静下来的小白禁锢住，赶来的小青和阿轩也相继被束缚住，阴险狡诈的国师将他们三个禁锢在捆妖阵里，打算让他们形神俱灭。突然国师又觉得直接毁掉有点暴殄天物，不如为他所有的好，他停止了阵法，打算用他们来修炼长生不老之法。姗姗来迟的蛇族首领终于到了，小白趁国师和美杜莎斗法期间摆脱了阵法束缚，蛇族三巨头大战人界独秀太阴真君，国师一对三防不胜防，最后被发簪刺了个透心凉。美杜莎吸了国师的所有功力后心性大变，他居然开始吸取自己同族的功力修炼法术，小青第一个被开刀，速速几下小青从大青蛇变成了小蛇仔。一旁休息的小白看到丧心病狂的美杜莎十分愤怒，接着美杜莎把其他蛇的功力也吸取后晋升成了一条双头大蟒，小白敌不过双头蟒功力被他吸食干净，好在阿轩智商在线，他重新启动了国师的困妖阵，美杜莎被困妖阵冻成渣渣，没死透的国师最后阴了阿轩一把，他把阿轩和小白也困在困妖阵里。村子里老婆婆呼吁大家去救阿轩，然而某些狼心狗肺的人却说阿轩是妖不能去。大黄看不下去了，说刚刚要不是阿轩舍命相救，你们早死了。村民们终于行动起来，毁了阵法，困妖阵里温度越来越低，阿轩为了保护小白身体逐渐结上寒冰，他和小白回忆曾经一起美好的过往，渐渐的声音越来越弱，直到被风雪冻僵失去了意识。
小白发现已经停止呼吸的阿轩后痛苦不已，无论他多用力抓小白的手，却依旧留不住逐渐消失的阿轩。两个有情人刚刚相爱却要生死分离，缓缓响起的音乐催人泪下。最后小白拼尽全力用发簪留下了阿轩的一丝魂魄，发簪却让小白再次失去记忆。500年后，屡屡突破不了修炼瓶颈的小白很是苦恼，他不知道自己到底缺了什么。小青把发簪给他，他握着发簪想起了一切。小白决定和小青去人间寻找转世的阿轩。杭州西湖断桥上，一位姑娘掉落的发簪被一名叫许仙的男子捡起，又开启了一轮新的故事。影片结束。看完电影，表妹只想说三个字：美美美。剧里无论是人物、服饰、风景还是特效，都突破了以往的国产动画，每一帧都美如画，截屏直接可以做壁纸。这部连央视都忍不住安利的动漫，让我对国漫又扬起了希望。《白蛇传》作为四大民间故事之一，大多数人耳熟能详，今天讲的故事却是白娘子和许仙前世的虐心爱情。剧情没有落入俗套再编《白蛇传》，而是新奇地阐述了白娘子与许仙前世的悲欢离合，既满足了观众的情怀，又没让电影炒冷饭。表妹很是佩服编辑的脑洞与良心的制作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就分享到这里，大家对这部电影有什么不同的见解，请在评论区讨论哦，拜。